你先你的手不要去碰到它，让它稍微散热以后，你再把心情封起来哦。好的，那我们呢，今天呢，因为我们这个盖完章之后要合照，所以可能会比较复杂一点点，就请大家呢听从我们舞台上面工作人员的指示，好不好？就是呢，我们会帮大家拍照的部分，所以爸爸妈妈如果有带手机或是相机来的话，工作人员说我们会视情况帮大家做补拍的动作。可是你要下舞台之后赶快讲了，好不好？所以拿到你的相机的时候，就先帮我看一下你相机里面的合照拍的 O 不 OK？ 好的，那我们呢现在是一号到十号，对不对？好，我来组个队，好了，一号举手。9 10，好，那等一下我们就是一组一组上台来。那11号到20号，请你准备一下，就如果你在那边的话，请大家慢慢移动过来，好不好？11号到20号稍微准备一下。那我们等一下呢，因为爸妈都有带小朋友，对不对？所以等一下我们一组一组下来哈，请大家多多配合。哇，今天一号是几点就来排了？最早是不是10点？好，来，拍前面，拍前面。
之后，你再把湿布装回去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今天的上台来合照，因为我们今天多半都是小妈妈去跟小朋友，对不对？结果我今天就是拍了一张照片，那这张照片里面呢，可以爸爸妈妈跟着小朋友，再加我们水果悠悠，所以就是可以合家一起拍照的意思。那如果爸妈没有要拍照，没关系，你可以把这个拍照的机会让给小朋友，让这些小朋友呢来跟我们水果悠悠拍照，也就是我们。